在地人在地情来看，这个摔角是布农族的传统运动，除了有互相竞技的目的，更加有祝福的内涵。南投信义乡的九美国小特别举办摔角的比赛，要让学生来了解其中的目的甲意义。 用机卡甲对方摔倒在地，传统的小演已经将做布农族伫咧大大小小运动会，或者是这阵后举办的传统运动。九美国小办理比赛，要让囡仔知影讲布农族传统小演的意义和目的。在以前，传统摔跤是很重要的仪式，因为每个人摔跤摔赢或是摔输他们都会。 不会气馁。传统小演和其他传统技艺同款，拢和种小米有关系。其中重要的意义就是透过比赛，虽然失败，不过会当受到侪祝福。那在布农族的意义里面，就是摔跤的时候，我输的人，我倒的人呢，他其实是承载了更多的祝福。透过传统比赛和文化传承的争取，会当点伫囡仔的心肝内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